现在这一辆名图打方向的时候，左轮这边会发出异响。现在我们打方向，给大家听一下。刚才我认真听了一下，这个声音是从减震器上面这个顶胶这里传出来的。现在我们来看减震器顶胶这里，正常情况下，螺帽上面这个红点与螺杆这个红点，它是在同一个位置。现在两个点已经分开来了，说明这个螺帽松动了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右边减震器顶胶这里，这两个红点就在同一个位置，说明这个螺帽就没松动。为了验证这个声音到底是不是这里发出来的，现在我们就把这个螺帽松掉，把这个盖子取出来，再来打方向听一下。拆掉螺帽之后，这个盖子就可以取出来了。现在我们就不装这个盖子，再打方向看看有没有这个声音。可以看到取出盖子后，打方向时就没有声音，说明螺丝松动后，盖子与顶胶这里就会有间隙，然后打方向时，盖子与顶胶这里就会产生摩擦，然后发出声音。接下来我们再把盖子装好，把螺丝扭紧。现在全部都装好了，我们再来启动车子，打一下方向，看还有没有这个声音。可以看到，现在声音就消失了，主要是因为螺帽松动之后，打方向时铁盖与这个胶这里发出来的声音，所以把螺帽扭紧就可以了。请关注我小熊说车，带你了解更多汽车原理。